人到四十，阳气不足，四十不补，五十受苦。补阳气大法全在这。中医认为，人到四十，阳气不足，壮年之后，人体的阳气生发活力有所下降，便会出现一个生理性的消降过程，此时应及时补充阳气。阳气宜在春夏季节补，中医养生原则是顺应天然。夏季外界阳气最旺，人体的阳气也是最旺盛的时候，所以一些慢性病在人体充足的阳气抵挡之下减轻了。而到了冬天，外界阴气重了，人体的阴气也重，抵抗疾病的能力也随之变弱，慢性病就会卷土重来，变本加厉。中医的冬病夏治就是在盛夏人体阳气旺盛的时候，将阳气培养得更旺，以便秋冬抵御疾病的侵袭。这也是中医一直强调的养生要顺应天然的观点。食补运动可养阳，吃为首位，要养阳气，吃定是第一位。中国中医研究院骨伤科医院林新晓主任医师介绍说，中医认为天人相应，人体阳气与自然界阳气均生于春，旺于夏，收于秋，藏于冬。所以在春季尤其适合补阳。除了吃一些应季的食物以外，还可以适当补充阳性蔬菜，如韭菜。其次胃动，春天是生阳的季节，想要生阳，除了吃以外，当然也离不开运动。运动不仅能解春困，还能提升身体抵抗力，阳气自然就不容易溜走了。但是想要补阳，最好是用慢运动，如散步、太极拳、八段锦、慢跑，平时也可以多晒太阳来达到补阳的效果。不建议剧烈运动，因为剧烈运动会出汗，阳气更容易泄露。按摩关元穴可补阳，其下四指处，关元穴位于人体阴脉之海的任脉，肚脐之下三寸的位置，又称为下丹田，具有培补元气、强壮身体的作用。这里的寸是同身寸，每个人手掌四指并拢的宽度就相当于同身寸的三寸，所以要找到关元也很简单，在人体正中线上，从肚脐向下量出四指宽的距离就是关元穴。按摩方法，自我按摩时，首先可以以关元为圆心，左或右手掌做逆时针及顺时针方向摩动3至5分钟，然后随呼吸按压关元穴3分钟。当然如果有条件，也可以用艾条灸关元，每次10分钟左右，有很好的强壮作用。按摩涌泉穴可补阳，涌泉穴，按摩涌泉穴振奋一身阳气。中医认为，精从足底生，精极指人体能量，足底有一个人体重要穴位，一涌泉穴。黄帝内经中说，肾出于涌泉，涌泉者足心也，故名思义。涌泉，肾经之气流如源泉之水，来源于足下，
涌出灌溉周身四肢各处，所以涌泉大在人体养生、防病、治病、保健等各个方面显示出它的重要作用。建议大家每天晚上洗完脚后按摩涌泉穴15分钟左右，或按摩人体其他的保健穴位，足足三里、关元、命门等，对健康都大有裨益。走路壮阳，走路的穴也可壮阳。实际上，走路和足矣的保健功效，主要是通过涌泉穴起作用。路况不需特别讲究，也不必非要挑鹅卵石路，一般的路面即可。每天走半个小时的路，也可以固护阳气。当归四物汤可补阳。四物汤一共就四味药，熟地、当归、川芎和白芍。四物汤的主要功效是养血。熟地黄是滋补肾精的，有固本的作用。药材当归是养血活血的，川芎也是活血的药，它进入血中能行气。白芍可以养血，起收敛的作用。这四味药配合在一起，有补有通，治疗妇科的血症以及治疗普通人血亏的病症效果很好。治疗术后气血不足的病人，医生往往会用到当归。我们可以自己开一些小方子来调理，比如说用10克当归药材配上半斤羊肉，再放10克熟地，然后切6-7片生姜熬成汤，这种汤就有很好的养血温阳的作用。